云南最负盛名的茶是普洱茶，各大茶山出制的毛茶在运往外地以前都会被紧压成茶饼或茶砖。今天很多人偏爱老普洱茶那种沧桑的岁月感，从前运茶的旅程极其漫长，道路艰险，日晒雨淋，茶叶在旅程中开始发酵，从而转化出各种对人体有益的内含物质。从云南和四川出发的茶马古道有许多支线，大部分最终到达西藏，并从那里穿越喜马拉雅山的沟谷，远涉印度、尼泊尔。云南的茶马古道是马帮的蹄印踩踏出来的，而四川的茶马古道是依靠人的肩膀背出来的。自古以来，从雅安出发的藏茶到达藏区的康定，一路翻山越岭，车马难行，只有依靠背夫运输。运茶的背夫称茶杯子，茶杯子都是为求生存的穷苦人，农忙时种地，农闲时背茶，一包茶20斤，青壮年最多能背15-16包。藏茶马古道真正的主角正在沉默中渐渐消逝，他们曾用最原始的方式背出了人类历史上最艰险的一段茶路。